远古谱写一出神话，奥特帝国永流传，宇宙飞来银色巨人，宿命遭遇遭天惊，跟扑风立在心间，天边闪耀是诛心，破花一山无所敌，至今英雄向修书，王开心永不明，北斗星音乐鸣，烈焰燃烧才子三体都怪世太郎，八吨鸟一团火，名传扬是源头，狮子乃格斗王，风源拥护地球而故乡。奥特曼为何战斗至今？因为他们和人类的基本全都忘为遗忘，老师话语在传向天，黑地大队长千里迢迢赴死去接他，召唤男儿帅气温柔又坚强，那曲终有人撒着英雄，还有谁在为他英雄守卫格雷登场，怒不可遏巴瓦特，黑暗陨落光明崛起，只需大哭要成堂，战争战斗现在开始，说句只想守护你，大地孕育出盖亚，奈何的命破坏者，日月流光汇聚化水是因自爱，英雄降临诺亚，是农民是真男人，麦克斯是最强，长剑斩敢虚妄，凤凰浴火灭团，伙伴之间羁绊永不断，像我名字很意味那般，羽翼丛林开始新的时代，以后